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7日公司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陈淑君。新闻一开始来看，今仔开始中秋4天的连假，一透早，各道真侪路段就开始大塞车，时速不到10公里哦。这几天各道的交通量预计是普通时的1倍半到2倍，甲过年差不多偌济。交通部嘛预告讲，今仔会上台提醒民众会使行铁台的道路，也是闪开尖峰的时段。台铁跟高铁嘛，甲所有会使用的车拢尽量排班，希望民众拢会使顺利来返乡过节。中秋连假第一天，对高速公路1968的资料，透早5点外国道5号车速抑阁会当伫咧50公里以上。无出现高公桥针对路南路段会出现昨晚暗到今仔日连续踏17点钟的情景的警示，通过第一关，不过速落来则是考验。高公桥讲，今仔日可能自透早5点踏到下昼6点，连假第二天也自早起6点踏到尾暗。西部国道部分，伫连假第一天交通量上大，高公桥自早起6点提前实施路南的高承载管制，不过一寡路段也是会塌。在明天开始，整个国道的部分都是以南向为主，包括像是在国一上午的一个路况，大概从5点后就会呈现拥塞大概在新竹还有台中路段都会呈现拥塞。那国三的部分则是在桃园路段以及南投风景区的路段会呈现比较拥塞。那国五的部分大概从4点以后就会呈现拥塞，大概在南港系统一直到平岭的南下路段。预计中秋连假游客量会真多，台铁甲高铁所有变速列车拢总上线。也预估今年中秋呢运量会增大，所以我们把所有该用的车子我们都已经上线了。车站跟车上我们都有征调许多大概156位的幕僚人员加入这次的这个服务。交通部长林佳龙要求商铁加强宣导，人多时阵较莫食物件，做好防疫。因应这边的中秋连假，高公桥今年第一遍做路况预报员，加气象局最近做中秋路况天气预报。我基本上就是抱的也是很就是戒慎恐惧的心情因为这不是完全超支在交通部就能够来决定实际的路况所以我们寻求社会大众也就是用路人可以来帮助我们。交通部希望民众把握分流的原则。假期前2天，路南的车较多，要路南会当利用过道了的时间才出发；要上北的用路人会当用假期后2天的上午时段出发。若是较塌的时阵，会当行台铁道路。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哦，今仔是中秋，各地水汽会减少，天气是个真稳定。来看云图，今仔下暗全台湾应该拢有机会使看到月亮，也毋过基隆北海岸甲东半部地区云较济，卖落淡薄仔雨。中部的山区佮南部地区过昼卖落雷公雨。伫温度方面，因为受到东北风的影响，中部以北佮东北部早暗拢会较凉冷哦。今仔透早上低温是伫苗栗大台河的17.9度，李时各地拢会较热热。北部佮东半部高温大约是28度到29度，中南部地区是32度到33度。你个暝温度是差较济，所以爱特别注意。另外，中南部地区嘛，佮要注意空气污染，出门就爱挂喙安。再来看，虽然最近拢在落雨，也毋过雨水拢落伫新竹以北，水库的水是增加无介济。水利署昨嘛召开紧急应变小组的会议，来安排水资源的调度，嘛启动工业、农业用水的省水措施。天顶落到18号，气温也明显变真凉。虽然最近是真接落雨，不过对水库的入水却是真有限。水利署对9月16开始，甲桃园新竹苗栗台中的水情灯号对正常的拿灯转做水情提醒的市灯。39点开科华紧急应变小组会议，随时检讨各地区的供水情形。针对板金跟桃园地区，要求台北自来水事业处每天要支援板金地区用水，每天要72万吨。这门地区它因为要支援新竹地区的水量，那所以它的每天的出水量控管在120万吨。农业用水的话，我们要进行节水灌溉，把它管控在1000万吨以下。根据水利署及时水情资讯，截至30下晡4点，全台3大水库内底，翡翠水库有效贴水率是4.8%，石门水库4.6%，而竹苗地区的玻璃水库6.8%，永湖山水库5.3%，展门水库更加是落到3.7%。看起来水情确实有点仔紧张。
水利署表示，除了超前来准备协调跨区供水调度以外，为着因应11月份淡水期即要到，包含科学园区、工业区节约工业用水5%，伫生产尖峰减少，也是增加自给用水，协商农田水利会进行农业用水节约。农民是无奈了但是泥水没有下来，他们也没有办法。那我们现在主要就是因为我们灌机有一些皮塘，早期都有一点蓄水量，可以做一些调节。水利署强调，即阵全台供水到10月底进前无问题，未来只要有条件用实施临港落雨就会充分把握。记者综合报道。创造出伫全球拢正出名放假甲是马法达阿根廷画家基诺已经过身，享受88岁。马法达这本漫画台湾是翻译叫做《娃娃看天下》。伫阿根廷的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当地民众伫放假甲是马法达顶人的雕像附近向画家基诺献花敬酒。基诺伫1964年画出马法达一个讨厌共产主义、讨厌认同、爱听贝托斯的6岁查甫囡仔画家嘛描写一群囡仔看到的大人的世界。这本漫画伫全世界拢正受到欢迎。台湾上早期是已经过身的作家三毛，甲伊翻译做中文的版本，叫做《娃娃看天下》，销解予台湾的读者。好。再来看美国德州一个6岁查甫囡仔，有可能伫咧耍水的时阵去喂着食脑变形虫这款微生物死亡。当地政府嘛呼吁讲，大家暂时莫去啉着水倒水，一定爱煮过才会使啉。以早台湾嘛捌有人去浸温泉喂着这种病。工作人员甲消防栓开开，测试水质。餐厅是因为用水的几率暂停营业。美国德州雷克杰克森市当局警告，居民除了冲马桶以外，唔通使用自来水，因为水中可能会有危险的微生物，或者食脑变形虫的福氏内格里糖。It is a very rare disease, and we know the only way that you can get it is to have that contaminated water go up your sinuses and basically then lodge there at the top of the sinuses and work its way from there through a membrane, if you will, a bony membrane that goes into the brain. 当地一个6岁查甫囡仔麦金泰，顶一日去喂着福氏内格里糖，伫这个月初8不幸死亡。麦金泰打开始的时阵是出现类似流感的症状，不过了后病情就恶化，唔若徛袂牢嘛无法度沟通。家属推测，伊可能是伫咧市中心的水上公园佚佗的时阵去接触到垃圾水。检验的结果显示，麦金泰因兜遐的花园压水的水源内底有验出福氏内格里糖。He loved to be outside, and he loved to be with his sister and his cousins. You know, he was a lovable little boy and loved everybody that he was around. 福氏内格里糖清在伫咧湖或者是河川顶顶较温暖的淡水内底咧生炭，若管理无好的游泳池嘛可能会有。也若感染的症状，包括严重的头壳痛、体温上过悬、吐或者是头晕，甚至会出现幻觉，死亡率是真高。This is a total tragedy for Josiah as well as his family. But we as leaders in the state of Texas must seize upon the strategy to make sure this never happens again. 人类感染食脑糖的病例其实是真罕见，全球确定的个案目前敢有235例。根据疾管署的资料，台湾捌伫2011年有一个确诊的个案，一个75岁的男性浸温泉的时阵，去感染到福氏内格里阿米巴原糖，引发脑膜炎死亡。记者综合报道。甲无定定发生的食脑变形虫比起来部分开发中的国家，有一种较普遍的病症，就是骹菌症这是一种因为细菌为咱的骹若是有空喙，细菌就为空喙来造来攻击咱的皮肤、筋膜、甲骨头。万不幸上慢治疗，病人需要甲发病的部位手术掉。敢若是非洲国家苏丹都有几百人得病。伫科图姆这间医疗中心外口，真侪病人等咧要看诊，有人脚抑阁包掉的，这位脚底被插着伤的病人倒伫咧病床顶接受治疗，看起来真痛。伫苏丹西部达夫地区内的阿麦德，9年前也拄着同款情形。伫田内面做事的时阵，有尖尖的物件透过野话，甲伊的脚插着伤，迄当阵也袂听，无去甲伊注意，无想到讲尾下脚就要锯掉。موارم كبير جيت هنا نورو دم خرجت ودم خرجت ده أبي يجيف إلا قصات تبع ده سووا العملية بعد ده ما خسر اللحم ده انتهت ودم كملت
阿麦德得到的是细菌或者是真菌感染的卡菌症，病菌会自骹的空水慢慢侵犯皮肤、肌肉、骨头，一开始规个肿起来、不人，尾啊规个变形袂行，无法度只好甲骹固掉。这间专门治疗卡菌症的病院，逐礼拜拢爱治疗400位病人。医生讲，真侪病人来的时阵拢袂好啊，有6成卡爱固掉。Mycetoma, we call it as a silent death because it destroys the lives and the bodies of affected patients. These patients usually end in massive stigma, deformities, destruction. They lose social life, they lose education, and they lose job. 伫苏丹，卡菌症的受害者大部分拢是农民，甲伫咧做体力工作的工人。若是病情恶化，卡爱固掉，就无法度搁再做事，等于是被判死刑。这种病虽然袂传染，不过敢若伫咧苏丹就几落100万人受伊的拖累，其他包括伊索比亚、查德、南亚的印度、中南美洲的墨西哥甲委内瑞拉拢有病例。全世界差不多40个国家被列入卡菌症分布地区。世界卫生组织提醒住伫咧流行地区或者是去旅行的民众，莫脱只脚行路。记者综合报道。再来，带观众朋友来看今仔的报纸新闻。先来看联合报，农产水利会收归国有，农委会新成立农产水利署，今仔挂牌。各地水利会是正做管理处，正关心这议题。前台南县长苏焕智表示敢若是挂牌，无法度解决政府不当处理民间财产争议的问题，会继续来协助各地水利会法律诉讼。再来看《中国时报》，民进党正国会立委昨公布宪法征收条文修正草案，来开除正严重的国家统一之前，改成为应应国家发展的需要，认定中华民国领土的范围为宪法效力的地区实质废省等等。立委陈廷辉是表示这届所提出的版本并无牵涉到统独的议题，无希望统派误解。再来看《自由时报》，联合国大会总辩论伫9月29结束。美国驻联合国大使克拉夫特伫台美日活动致辞的时阵是表示，台湾是良善的力量，世界需要台湾完整来参与联合国，无台湾的联合国是自欺欺人。继续再来看今仔咱国内今仔新增加一位对境外厉害的确诊的病例是一位法国制造业技术人员。伊伫入境的时阵其实拢无出现镜头，是伫咧居家检疫结束了，公司甲伊做自费的体检才验出来。另外，中国嘛通报一宗几家湾过去的病例，目前有33位接触者嘛当咧调查。国内阁新增加一例新冠肺炎境外移入病例，案例514例，是法国籍50多岁男性制造业技师，有登记前3天内阴性检验报告。今年9月11日入境，到即阵无症状，地处检疫14天期满了后，到饭店做自主健康管理。不过9月28由公司安排自费检验30确诊，即阵是住院隔离中。他接触者不多，因为他自己的自主健康管理还就是算是蛮合乎我们的要求，所以饭店工作者1人列为居家隔离的对象。另外，指挥中心进行治疗中国官方通报，检出一名对台湾入境厦门阳性无症状个案。经过调查，这个个案是本国籍50多岁男性，长期伫厦门做生意。今年1月返来台湾，6月伊过去厦门。个案8月19甲加后斗阵返来台湾，9月21伊过斗阵去厦门。入境了后进行4摆 PCR 核酸检测，只有26检出阳性，27也有28采样结果也未摕到，不过血清总抗体是阳性。不同的厂牌做出来的试剂，有些会有交叉反应，就是它的抗原的问题，它采用什么样的抗原，所以它的特异性好不好，会不会有伪阳性。指挥中心强调，已经初步掌握33名接触者，其中1名伫台湾就医接触者有头壳疼症状，会安排采检，会继续调查个案伫台湾期间的活动情形，来列出可能的接触者。另外，考虑最近澳洲本土疫情稳定较低，所以讲对1日起暂列为中低感染风险国家。记者综合报道。
再来看全世界武汉肺炎疫情个均价全球的病例数已经超过3300多万例，101万人死亡。来看上新的统计，台湾暂时新增加一个境外移入的病例，目前是514例，中国病例有85000多例，香港5000多例，日本嘛超过83000多例。目前全世界疫情上严重的前3名是美国、印度和巴西，美国已经超过744万例，印度超过622万例，巴西超过477万例。另外，伫欧洲方面西班牙是超过76万例，英国超过45万例，法国是超过60万例。再来看毛过中秋的南韩为今仔开始放5天的假，是因为疫情，政府是呼吁民众尽量是莫返乡，嘛莫去佚佗。也毋过高速公路嘛是大塞车，无真侪民众是坐国内线的回林机到济州岛去度假。车一台线一台，连锁假期正式开始。比台湾早一天，南韩自30开始放假，因为疫情起起落落，政府半个月来一直宣导连假时阵较莫出门，高速公路也会收费。也毋过放假前一天暝，首尔收费站车也是真多。南韩国土交通部估计，伫5天连锁假期出去耍的人会到2760万人次。比去年的3200万人次减14%，不过也是要有塞车的准备。But the trip from Seoul to Busan will still take roughly 8 hours Wednesday morning, when traffic is to be at its worst. 因为疫情，民众较不爱坐大众运输。往年正闹热的首尔站，今年人无啥多，当然也因为车的座位减半有关系。为了防疫，今年车票，这个人伫咧网络或者是用电话订。而且这个人被换窗仔会飞，保证伫咧车厢内会当保持社交距离。车站内也逐工拢派人规个做消毒。Without exceptions, we disinfect every 2 hours. We're doing our best to keep passengers safe so they can use the trains without having to worry. 离首尔市区上坏政府机场，离港是真侪人要坐飞机，迄天一半以上的航班拢是去济州岛。We're going to Jeju Island to spend some time away from home in a hotel, but we know we can't go too far. 虽然疫情也未消退，有种民众也是想要趁假期出去小小透一下。济州岛当地旅游协会估计，连锁假期会有差不多20万的游客，甲去年23万差不多。机场方面也做好准备，除了航空公司人员挂西安断手笼，航班一到飞，乘客若是有发烧，会随护送到检测中心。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南高加索国家亚美尼亚甲亚塞拜然发生冲突已经第4天，也毋过双方有缘拒绝调停哦。亚美尼亚是指控因的战机轰拍落来，造成民众有人死伤。亚塞拜然甲友军 Turkey 是好邻，国际社会嘛正烦恼讲冲突无收煞，会全面开战。亚美尼亚加亚塞拜然30日的争议地区纳戈诺卡拉巴克发生激烈对战第4天，上新的冲突是亚美尼亚讲因一台战斗机和亚塞拜然盟友土耳其的战机拍落，飞行员死亡，这互规个紧张情势搁再升级。不过亚塞拜然加土耳其拢否认。Ադրբեջանի բանակը շարունակում է թիրախավորել քաղաքացիական բնակավայրերը։ Երեք դուք անձամբ կարծում եմ համոզվել եք շրջան որոշ Bizim bir şartımız var. Qeyd şərtsiz, tam və dərhal bizim torpaqlarımızdan çıxıb rədd olmalıdır. Və bu şərtim qüvvədədir. Və əgər bu şərtimə Ermənistan hökuməti əməl edərsə, 为着领土主权，亚美尼亚加亚塞拜然伫咧争议地区纳戈诺卡拉巴克的战斗，真侪民众受害。Նստած տան համարը բանը էլ է սուկտոր էլ է մաքրում։ Սուկտոր մաքրելուց ինքս դե նստած այդ բեսպիլոտնիկը եկավ բիսետկի վրա 两边拢无停火意思，伫联合国大会，双方的态度拢正强，国际社会也希望双方停火，担心这场冲突的升级变做毁灭性的全面战争。亚美尼亚总统帕辛扬讲，无考虑要甲亚塞拜然谈判，亚塞拜然的总统阿里耶夫也拒绝协商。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美国总统大选，暂时举行头一场的电视辩论会，川普跟拜登两个人伫90分钟的辩论中是吵吵闹闹，政治评论员是认为这是一场无重点的辩论，是正使人失望。
离总统大选投票，敢若剩上尾35天，竞争白宫总统大位的两个候选人是拢步速进展，要伫这场电视辩论占赢面。不过，伫1点半钟的辩论过程当中，外界看到的却是一句来一句去，规个乱糟糟的情形，都连骗子、小偷啊、智商无悬者的人身攻击的话，也拢讲会出嘴。Fact is that everything he's saying so far is simply a lie. I'm not here to call out his lies. Everybody knows he's a liar. But you I just want to make sure. Joe, you're the liar. I want to make sure. Graduated last in your class, not first in your class. I want to make sure. Mr. President, can you let him finish, sir? No, he doesn't know how to do that. 这部进行也无5分钟久，川普就开始大声讲插话。因若拜登是真专心想要甲话讲好了，不过也是几届受到影响，仲要讲袂落，互伊2届起毛歹，叫川普爱点去。Radical left. Will you shut up, man? Listen, who is on your list, Joe? Who's on your list? Gentlemen, I think this we've is ended so this. He's going to pack the court. 伫台顶2个人是家己讲家己对，真侪时阵观众根本就听无因伫咧讲啥，主持人买手话是有讲较重来甲因做动。I think that the country would be better served if we allowed both people to speak with fewer interruptions. I'm appealing to you, sir, to do that. Well, and him too. Well, frankly, you've been doing more interrupting Well, that's than he all right, has. but he does plenty. Well, less than, sir, less there's than plenty. No, less than you have. Let's please continue on. 买手哥伦比亚公报公司统计，川普规场是甲拜登插话拢总73届。There's a nervousness around Trump that spreads out to everyone in the room. You could see Chris Wallace, who was not new to this business, right? He's been around for a long time. Even he was getting a little rattled just by Trump's conduct. And that is without any precedent in American history. 拜登攻击的重点是真明确，一直提醒选民，今仔日美国的情形是比川普上任的时阵要加真歹。因若川普是甲焦点放伫拜登身上，嘛质疑拜登因后生海外金钱的代志。因若川普去互质疑讲，伊联邦所得税哪会纳比学校的老师要搁较少，敢若有750块的美金，伊是面皮结交交讲，敢若有瘾头才会守法来纳税。记者综合报道。参美国总统大选的这场电视辩论会，大多数的专家对2个候选人的表现拢有真侪批评。一般的选民又阁是安怎来看这场辩论？那么做伙来了解。美国总统大选第1场电视辩论，2位候选人政见无讲真多，颠倒一直伫互相插话干扰，互宾州的选民看甲无啥啥。This is terrible, all around. This was very upsetting to watch. That this is the best representation for our country right now. It was crazy. I don't think either one of them respected the other one. 甲宾州同款是摇摆州4年前互川普摕到的佛罗里达州，有拜登的支持者办开车看辩论，因批评川普的这种表现。I have never, in all these years, since 1973, have I ever seen that many Republicans flip to the Democrat side. 200,000 people that have died because of his lack of capacity, because of his lack of leadership. 200,000 people, like Biden said, a lot of people have an empty seat at the table. 伫共和党传统票仓德州，不管川普讲啥，伊的支持者是挺到底。And I think our president did a fantastic job. There were lots of comebacks that just killed Biden. Mr. Biden had difficulties at times, which speaks to me that he's not competent or capable of truly being the leader of our nation. 第二这场互人批评是史上上烂的辩论会办进前，美国已经有130万的选民提早投票。川普甲拜登除了爱顾家己的基本盘，也爱争取有利选民的支持，才有机会选票。记者综合报道。今仔国际上阁有甚物大代志？咱做伙点台湾来看世界。首先是日本的防疫有新的政策，按什么来推动全民免费来注武汉肺炎的疫苗？下礼拜会来开会讨论。若说确定全民拢免费来注哦，会开超过新台币1836亿。再来看香港，今仔是公布2020年受奖的名单，人数有687个，是有史以来上侪届的一遍。香港警察嘛，因为亚洲反送中运动，有将近100个人受奖，得到鼓励。再来看，伫中国国庆之前，Turkey 的执政党哦，突然间批评中国的新疆政策对维吾尔族人上过压迫。中国驻 Turkey 大使馆嘛发表声明，表达强烈的抗议。
台南头摆举行双十节烟火哦，台南市政府昨嘛公布3分钟烟火动画。针对这届活动哦，台南市长黄伟就是强调讲，交通车甲交通的管制哦，拢有安排好势咯。美丽的烟火特效配合好听的音乐效果，要3分钟的国剧动画模拟，伫咧37天正式公布。2020年的国庆烟火就伫咧台南安平渔港岛来举办，现场已经到维里亚，市府当地做准备工课。这是台南头一摆举办国庆烟火，顶礼拜六提早起放，已经成10万人抢咧看。毋过嘛出现问题，包括交通塌架，还有停车等等，民众是真期待，毋过嘛真烦恼。所以很期待这次的烟火嘛。对对对，会到时候会到那个什么码头那边那个视线不错。只是那个时候释放就那么多人了，10月10号那天应该对这里应该会爆掉，会担心交通的一个部分。对，交通应该会塞爆这样。台南市长黄伟特强调讲，经过试放的时阵的压力测试，嘛找到问题所在，包括交通塞车的部分，增加行人区、接送车等等，嘛相信当家的国庆活动会当做甲上好。当然，我们是做一个压力测试。那来了这1万多人但是有造成交通的问题，主要是因为有交通事故。10月10号国庆烟火正式的时候，我们的管制区域有放拉大，因此行人徒步区比较多，大家要进入烟火会场，除了把车停在外围之外，搭乘接驳车，我们就觉得就比较相对的方便，交通流量也不会那么拥塞。市府强调讲，即届规划4个景点，包括主舞台恋爱广场、副舞台台湾尊园区等等的景点，以及国庆当天的暗时8点，连续30分钟，17000发的烟火秀，而且嘛提醒民众，若是无法度保持社交距离，嘛一定爱挂喙暗，要互全国的民众用一个欢喜的心，做伙来迎接国家的庆典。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中华保钓协会等等的民间团体发起要保护钓鱼台的行动哦。这个团体是表示，因这届的活动哦，拢有依法来申请，要实际去钓鱼台，会用理性的方式来主张钓鱼台的主权。这是我们的，日本要道歉。有着保钓甲国旗抗议，保钓人士激动对日本驻台媒体记者大话。没有道理嘛！你根本就哑巴。保钓人士这么生气，就因为进前日本石垣市议会通过甲钓鱼台在10月7日正式改名为中央城站告，预计10月7日开始实施，引发台湾民间保钓团体不满，并且批评日本国务船在9月27日伫钓鱼台海峡弄咱国籍渔船，态度真摇摆，决定外国用力规划30出船捍卫主权。天空是我们的，你对中国这么说，你对日本怎么不这么说？这两条标准嘛。民间保钓团体原定下晡3点对新北皮头渔港出海，却是在中昼临时改变时间地点，要对归人撇沙渔港出发。也强调这摆出海活动一切依照合法停书申请，无实际要去钓鱼台，只是在归人去附近。班长早上已经被关照了，我们是被关切，他是被关照，对不对？没有人关心，这什么社会什么政府？不过保钓团体一家人准备定存进前，行程却是出现变化。我答应你们的，我做到了，但是现在的演变不是我当初答应你们的事情，所以今天不出船是我的决定。船长讲，行程牵涉到政治活动，所以讲决定不爱接这座出海行程。而保钓团体是真不满，去安检所抗议，双方对立将近20分钟了后，最后也是无法出海。这座出海保钓行动宣告失败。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是中秋连假的第一天哦，各地天气拢真稳定。今仔暗时看到月亮的几率是真悬，也毋过台湾头、台湾尾，阁有早甲暗的温度是差真济，民众得爱特别注意哦。气象局嘛预告，拜5到礼拜东北风减弱，所以气温会淡薄仔回升，是出去佚佗的好时机。中秋连续假期自拜四要开始，北部水气变少，雨会较细。拜5到拜6，东北风减弱。全台湾温度拢会回升，日时温度会到33度以上。不过到后礼拜的上半日，又阁受到东北风的影响，
北部、东北部的天气会变凉。到了连假之后，其实天气上就蛮稳定的哦。西半部大致上都是多云到晴的天气哦，只有在比较靠近山区的地方，还有南部地区午后会有一些短暂的雷阵雨。另外是东半部地区，因为是迎风面的关系，虽然说大致上是多云时晴，但是偶尔还是会有一些短暂雨的状态。气象局讲，伫10月7日中秋节这天，会有一波大空气落来，各地云会慢慢变少。云变少了，北部、中部甲离岛看到月亮的机会会变悬。伫基隆北海岸甲东半部也当对云旁看到月亮。伊若是南部地区，到暗时云慢慢散开了，赶快能看到月亮。在基隆北海岸跟东半部，因为还是属于迎风面，我们预期还是会有一些低云存在了。那另外是在南部地区哦，跟及在各地山区，因为下午可能会有一些午后雷阵雨的，云量的话可能还需要一点时间散开，但是散开了之后看到月亮的机会也是蛮高。气象局提醒讲，伫连续假期温度慢慢回升，不过早暗一个南北的温差较大。若是较早出门、较晚转去，或者是落南就北的民众，要注意温度的变化。另外，伫后礼拜会受到东北风的影响的北部甲东半部，温度又会降几落度。若是中南部是未受影响。记者综合报道。来看翠暗国家队，阁有人出问题啊！翠暗制作商换台公司哦，为着要增加翠暗的产量哦，对9月份开始委托芬林的成威公司来制作医疗的翠暗，数量有100万袋以上。所以因为成威公司哦，并无制作的许可，所以涉嫌违反药事法。检调人员去芬林成威公司的工厂，伫仓库内底发现未少做翠暗的原料。再上去排了，这一含，体力就乘以1.5。做翠暗的机台17000袋翠暗，还有相关的原料、效谱、甲出货资料，当场去互检调全部查扣。因为芬林县这间成威公司，还搁咧申请医疗翠暗制作许可证的阶段，所以今年9月7到23都接受委托生产100多万袋翠暗。他要制造医疗用的口罩的话，它是必须向 TFDA 这边也就是食药署这边来申请查验登记，取得许可证以后才可以进行制造。中华检方接到检举，合法的翠暗国家队制造商环泰，为了增加翠暗的产量，委托也未摕到医疗翠暗制造许可的成威公司生产翠暗。29出动检警调130个人，同步搜查台中、彰化甲芬林3个所在公司甲工厂，因为相关的行为已经涉嫌违反药事法。环泰姓李的负责人，也有成威姓谢的负责人，伫彰化地检署侦讯了后，是以50万，也有100万交保。委托没有经过许可的公司制造医疗用口罩，之后再透过自己的通路贩售到药局。总计从109年的9月7号到23日止，共计已经制造贩售约上百万片的口罩。公司设伫台中市的环泰公司，工厂伫彰化。这个月24，才去互定调加入翠暗国家队。检方指出，因为市场的需求真悬，产量无法度随提悬，所以才会冒这个险。初步调查，这翠暗目前并无纳入去检验这翠暗内底。初步并没有发现所制造的口罩有混充入该公司所制造的实名制口罩的情势。代志爆出来了后，台中市的环泰公司铁门是6落来并无营业。检方表示，业者卖这批无经过合法制造商生产的医疗翠暗，品质是真歹管控。嘛强调讲，防疫都要为翠暗做起，便若有违法的行为，检方绝对会严格查办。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东被南乡有一片3000多万平方公尺的年节屋地哦，就是众人所讲的台东月世界哦。这个月30，台东县政府依照文化资产保存法，将这片地形列作历史屋地地质公园，除了要保护，嘛希望使来带动生态观光。为避南乡富源山顶看落，历史屋地长久以来去互风雨扣甲规个光噜噜，规片山区草啊甲树啊拢发袂出来。亲像是月球的世界，搁去用合作台东月世界，并且有3000多万平方公尺。过去虽然用合作屋地地质公园，不过并无受到法定的保护。经过立吉村的争取，台东县政府任命册追踪10年，30通过文资法的审议，正式公告指定这个所在合作立吉屋地地质公园。透过文资法的这一个程序把我们整个立体这个地方划设成为地质公园，那也是台东的第1座，那也是全台湾的第4座。全世界有不少国家拢有类似的屋地，
高雄田寮嘛有月世界屋地，不过离个屋地，甲地球顶悬其他的屋地上大的无共，是受到欧亚大陆板块、甲菲律宾板块互相施压压悬的。这嘛是见证台湾岛的历史，而且还阁持续发生地壳变动的特殊地形。这是一个非常特殊，可以来证明整个台湾岛从1000万年前开始形成以来，持续到现在一直在进行的这样的作用所留下来的这样的一个证据。第一次来到这边呢，很特别。县府表示，伫咧台湾国民旅游的风潮之下，会持续更新离个屋地地质工程的设施，而且加强导览甲解说，希望会当带动当地观光甲农特产的发展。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朋友的网案哦，昨透早有人发现一具的卵孵出来了。这10几只的一具囡仔内底哦，有一只是外表拢是白色的，民众嘛甲这个真特殊的画面翕落来。10几只也真细只，真古水的石龟动作真清楚，慢慢爬向大海。其中有一只色无共款，是真明显的白色。30透早，澎湖望安当地民众去沙坡运动时，看到这拄孵出来的石龟，有时赶紧甲翕落来。白纸的话呢，它几率出现的几率是比较低啦，因为它是突变。小海龟它身体有点灰黑色哈，保护色是比较好的，颜色太白可能太明显，有时候是比较容易被天敌吃掉啦。学者表示，石龟生卵的高峰期是伫7、8月，离今年望安6月中就海龟来生头一收。过去来生卵的海龟数量真多，不过近年来却是有慢慢减少的情形。今年来生卵的海龟，有卡表看得出来就有4只。它繁殖的栖息地劣化了，劣化的原因呢，是因为长期海滩没有受到照顾银河欢还有其他的树呢，一直往沙滩这边一直迁徙过来了，沙滩就变窄变小。另外一个就是它的植被也没有整理了。学者表示，石龟会太暗时上花来生卵，那如果有人行叮当，也是用手电甲手，会互敏感的要生卵的龟惊到唔敢上花，甚至离开。提醒民众也是游客爱特别注意，唔通甲惊到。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的冬季大游行要伫10月31来举行哦，这届嘛规划袂少活动哦，唔但有观光巴士，阁有邀请网红来做导览，用无同的方式要来互众人了解，袂因为爱的人无同，就甲别人无共款。台北市府头前大埕的涂骹插一个真大白圈的图，就亲像一条走向幸福的路共款。这是伫西门了后，台北市第2个有圈画伫涂骹的所在。10月31日，一年一届冬季的大游行，就要为这出发。今年我们可以去试试看，把这些台北市同志的不管是店家啊，还有我们的一些历史文化，让大家能够去参加。这些素材其实是你可以拿去给国外，之后当观光开放的时候，也会来感受一下。区界执行长苏珊认为讲，因为疫情的关系，国际观光客无法度来台湾。不过台北市优先冬季的作为，一定要继续落去，而且要扩大。咱若彩虹经济嘛是真重要。针对这点，台北市观光团保局伫10月份每一个拜6礼拜推出彩虹观光巴士，经过整整测点，还佫有28公园等等重要的场所，还佫有景点，而且由目前来进行导览。那个其实是未满18岁没有办法进去的地方，但这次可能会借由导览，我们能够去探索到底同志的三温暖。因为我们的粉丝很多年轻族群，那这些年轻族群，说实话，他们可能没有经历过所谓在228公园过去的那种实体那个年代如何去交友。因为台湾的民众无法度出国，冬季游行的主办单位预估会有10万人来参与。迄天嘛透过直播，甲台湾优先冬季的形象传到全世界。记者综合报道。来看伫台南的正兴街哦，去年有民众发起找台语的活动哦，今年是佮继续邀请信义街的庙市甲店家成立台语招呼店哦，每一间店都一句台语记录伫 QR code 内面。这活动嘛用台语哦，要甲街头巷尾的特色找倒转来。好，欢迎。来到台南信义街这间茶桌啊，爱会记你用台语点你要啉的茶哦。我要记呢。铁观老红茶，讲台语点茶就会送橡皮擦。原来会晓讲一句台语，店头家会送你一项伴手，这毋是普通的符啊，用手机啊扫 QR code，
随会当听到一段录音。今日要教的台语就是脑古石，脑古石就是白话的酸蚵石。给自己一个动力，就是要开始练台语，就是对，因为我觉得其实台语本来就是蛮重要的。然后我2个小朋友其实都上小学了，那他们也在学校会有一个台语课。有送符啊，互民众的店家，拢是信义街的台语交互店。这是经客歌王谢明佑甲地方社团同齐发起的找台语活动。讲台语上早的城市就是咧台南，这佫是台南的老家。我感觉爱互遮的老家去排这个责任起来，你就是爱继续传落去。谢明佑因去年大生伫个进行街发起来台南找台语，希望大家自然讲台语，嘛用台语来认捌台南府城的文化。今年佮加信义街12间店家加入，号名叫做台语招呼店，因会用台语提供网络交台的服务。我比如啦吼，包括咱的民宿、咖啡厅这。因希望做的代志上，因来小解一句，甲因的行业有关的这个台语甲俚语，放伫内底上，希望讲所有来遮佚佗的人，来遮享用的点菜的人，会当尽量用这个台语这个部分。每一间店家的符啊，拢有一句无同的台语，台语符啊变成旅游的纪念品，民众会当听故事、学台语，自然用台语甲头家开讲，感受台南人的热情。记者陈亚军、赖伟做台南报道。来看法国伫今年的热浪设第一座阿兹海默村专门收85岁以上的患者，也过来遮大的老大人袂妨当作是病人，是大家带做伙的村民，希望创造一个会使互失智老大人有尊严，嘛会使改善镜头的环境。招3位朋友坐伫咖啡厅开讲，或者是做阵去公园散步，这毋是养老院，是法国6月才开始的第一座阿兹海默村。84岁英国人阿嬷，逐工拢来遮海牵手，早期就去村内美容院做义工，斗相共扫涂骹。Le ciel est bleu, il y a le soleil, tout baigne。英国人阿嬷个性真乐观，看袂出是阿兹海默症患者。Il y a vraiment tout ce qu'il faut, le sport, le salon de coiffure, la médiathèque. C'est vrai que on peut faire pas mal de choses. Celui qui aime les livres, il peut y passer l'après-midi. Non, c'est bien. C'est bien. Moi, je m'ennuie pas, pas le temps. 这间法国政府出钱设立的阿兹海默村，收容120位阿兹海默症患者，大部分拢是85岁以上的老大人，因拢有无头神、失去记忆、对时光的认知拢难做伙困扰。有一个人尾仔就会心情真郁卒、忧虑症。这个村甲活动广场甲各种设施拢设伫咧中，四周边是4个社区建筑物，互村民较袂找无路。带内面的村民虽然袂用离开，也毋过无限制访客次数。医疗人员甲职工也拢无穿白衫甲工作服，所有的设计拢是要提供一个舒适、阁无压力的环境。Alors la philosophie du village, c'est de maintenir une vie comme tout le monde, comme celle que nous connaissons aujourd'hui, à savoir aller faire ses courses, échanger avec les voisins, discuter, aller à la médiathèque, avoir accès à tous les services que l'on peut retrouver dans la vie de tous les jours. Sauf que contrairement à nous, le cadre dans lequel ils vivent est sécurisé. 主办单位认为，过一般日常的生活就是阿兹海默症患者上好的治疗。有一位来看因88岁阿哥的家属讲，因阿哥来遮大了，心情加真好。J'ai vu un changement dans le sens où elle est quand même beaucoup moins angoissée depuis qu'elle est ici au centre Alzheimer. Beaucoup plus occupée en fait tout le long de la journée, ce qui fait qu'elle est distraite et ça lui permet de moins penser à ses angoisses. 这个阿兹海默村伫法国西南部的达克斯市，离巴黎坐火车差不多3点半钟。这么排队要入去大人是排甲落长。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半年一摆的巴黎流行酒虽然已经过团，也毋过就互马道挂喙暗行大步，内底是新衫。有环保团体要抗议流行产业鼓励过度消费是环境的凶手所以因摕牌仔嘛对马道伫台顶行大步。
大家拢是挂喙暗的来宾，大观赏马道的表演。这个时阵，观众席一位穿套装的女士提黄色的大型标语，写“阮拢是流行的受害者”。对伫最后一位马道的后边行一连。因为迪奥现今也是第一位女性创意总监的齐尔瑞，常常利用表演的时阵，做回发表对社会经济问题看法的舞台。所以，这个无声的抗议活动一开始，也阁被未少的来宾误认是齐尔瑞要用什么步数吸引大家注意特定的社会现象。随后，这将近2年才成立的环保团体反抗灭绝发表声明，表示这抗议活动是因所策划。事实上，环保或者是保育团体常常伫流行表演场合以提标语或者是行动剧方式来表达看法，诉求是为以前常常看到的拒绝使用毛皮，甲即卖五花杂色。比如顶一摆伦敦流行周活动，环保团体抗议活动的标准，某个 GQ 这流行杂志，讲这出版商在内规个流行产业，拢在鼓励过度消费甲资源浪费，造成气候变迁的凶手之一。不过，对现阶段流行产业来讲，上烦恼也是疫情，一波刷一波，来宾全部拢挂嘴暗，还阁保持社交距离，科学界认为流行酒失去原味。This social distance in some way don't help us to have a dialogue with the other, and this is very dangerous. 齐尔瑞认为，无论伫巴黎、伦敦、米兰或者是纽约。小金男做伙甲握手已经正做流行产业的仪式，即马才拢正做社交距离禁止的事项。不过，伊也指出，流行产业拢是求新求变，未来一定找到无同款的做法来表现流行产业的重要技术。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天气哦，今仔是中秋，各地水汽会减少，天气是真稳定。下暗全台湾应该拢有机会使看到月亮哦。也毋过，基隆北海岸甲东半部地区哦，云会较济，卖落淡薄仔雨；中部山区甲南部地区过昼卖落雷公雨。咱做伙来看详细天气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1度，上悬29度。中部地区上低23度，上悬33度。南部地区上低24度，上悬32度。东部地区上低21度，上悬30度。外岛地区上低22度，上悬30度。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仔公视第2台的早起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同一个时间咱再会。